人关闭肛门时突然发生故障，他伸头进去一看，原来是被一块托盘卡住了。为了1个月3000块的工资，男人只好冒险钻进辐射区。殊不知，就是这小小的举动，竟改变了自己的命运。就在他刚弄好托盘，意外却发生了。工友们看到这一幕后，急忙上前想要撬开肛门，却被赶来的工头给阻止了。只因这样会损坏价值昂贵的肛门，以及耽误流水线的进度。等里面的工序流程走完后，昏迷的男人被机器人给拉了出来。虽然他很快就清醒了过来，但一旁的机器人却告知他的身体遭到长时间的辐射，生命只剩下倒计时5天。公司总裁得知消息后，赶过来看了男人一眼，却只是让工头把他给赶走，别浪费这里的床单。殊不知自己惨无人道的做法，很快就迎来了男人的报复。机器人接到命令后，掏出一份工伤免责协议，逼迫马克在上面签字，紧接着掏出一瓶镇痛剂，可以让他在5天内没有痛苦的死去，但换来的却是被工厂赶了出来。奄奄一息的马克明白，要想活下去，只有前往极乐空间，用那里的医疗舱才能治好身上的绝症。于是，在好友的陪同下，马克找到当地的地头蛇杰克，希望他能帮自己偷渡到极乐空间。杰克听到此话，立马拒绝。尽管马克替自己蹲过3年的监狱，但代价还远远不够。当得知马克还有5天的时间可活，杰克瞬间改变了想法，因为他正需要一个不怕死的人来帮自己完成一件疯狂的事，那就是绑架一位来地球出差的富豪，盗取大脑里的银行账户密码。但马克知道这并不容易，因为每个富豪身边都配备了强大的机器人保护，稍有不慎就有死亡的风险。但是到如今，马克也没有其他选择，直接就答应了下来。但有一个条件，他要亲自挑选富豪的人选，也就是工厂的那个总裁。看着马克虚弱的样子，杰克当即拿出一件外骨骼盔甲，打算为他好好改造一下。随后，马克被带到手术室，经过几名医生1晚上的手术，马克成为了一名半机器人，不仅脑子变灵活了，而且身体也充满了前所未有的力量。现在他只感觉自己强得可怕。事不宜迟，马克简单熟悉了一下装备后，便跟随杰克派出的2名大将出发了。而另一边的工厂总裁把一段代码传输到自己的大脑后，便立马销毁了电脑，因为这段代码足以改变整个人类历史。随后，在2名黄金机器人的陪同下，总裁正准备乘坐飞船前往极乐空间，殊不知自己已经成为了别人的猎物。埋伏已久的马克朝总裁乘坐的飞船发射了一发小型定时炸弹。等到飞船开到一定的高度时，马克立即引爆了炸弹。Critical engine failure。虽然飞船坠落在地，但凭借坚固的外壳，坐在里面的总裁安然无恙。当看到不远处驶来一辆车时，总裁却丝毫不慌，直接下令解决掉他们。一名机器人走出机舱，扔出一枚手雷，朝他们进行火力全开。尽管马克等人被压得抬不起头，但等到机器人换弹的空隙，就是反击的绝好时机。马克举起一把炸弹枪，只是连开几枪，机器人就直接散架了。紧接着，他们切开机舱，正准备带走总裁时，不料另一名机器人从旁边窜出，朝他们火力全开。一名队友瞬间急眼了，竟拿着加特林进行盲扫。这不仅没对机器人造成伤害，反而打中了总裁的心脏。眼看机器人冲了上来，马克撞上去与他展开肉搏。虽然机器人力大无穷，但却没有人类那般灵活，很快就被马克凭借技巧摁在车上，硬生生将他脑袋给扯了下来。趁着总裁还有一口气，数据师急忙把他的大脑连接到马克脑后的数据接口，准备盗取总裁大脑的机密。可就在这时，他们发现远处驶来一艘飞船。好在此时的马克已经完成了大脑接收，可数据显示的却只是一串代码，并没有所谓的银行账户密码。马克情绪激动地要求数据师再来一次，但看着敌人的飞船越来越近，数据师直接不干了，转身快速逃命。但敌人的飞船已经来到眼前，发射出几枚追踪炸弹，数据师没跑多远就被击毙了。另一边，马克和好友正准备开车逃跑，但敌人射出2发炮弹，直接将车子掀翻了。领头的丧彪跳下飞船，快速来到马克面前，一刀捅进他的腹中。正当丧彪抽出砍刀准备割下马克的脑袋时，好友及时出手救下了马克，但自己却因此被丧彪捅了个透心冷。看到好友当场没了性命，气愤的马克拿起步枪对着丧彪清空弹夹，但却被他的防御武器挡了下来。眼看敌人的飞船降落在地，来不及多想，马克赶紧捂住伤口逃走了。丧彪急忙乘坐飞船追了上去，好在马克在一名老奶奶的帮助下，躲进了装小猪仔的车下面，侥幸躲过了飞船的红外线侦察。而丧彪也从马克与总裁之间的传输记录发现了那段代码的存在，他立马意识到这是一个翻身做主人的机会，于是丧彪往全城发射大量的无人机，到处搜查马克的身影。而另一边，重伤的马克来到医院，向自己的初恋寻求帮助。弗磊见状，赶紧把他带回家。经过1晚上的治疗，昏迷的马克醒了过来，但他却发现初恋竟已经有了女儿，不免感到一阵失落。得知马克在为地头蛇杰克做事，弗磊希望马克能帮自己。原来弗磊的女儿患上了癌症晚期，只有前往极乐空间才能治好女儿。但马克明白自己现在不仅帮不了她，反而还会给母女俩带来麻烦，于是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可就在马克前脚刚走，丧彪竟闻着味找上了门，把母女俩给抓了起来。而另一边的马克找到杰克，要求他马上帮自己前往极乐空间，但杰克却表示现在全城都被禁飞了，就连一只苍蝇都飞不出去。Shut down the whole fucking sky for what's in your hand. Maybe
在安抚完马克的情绪后，杰克当即查看他脑子里的数据，结果却被震惊到了，因为这并不是一段普通的代码，而是改变穷人命运的东西。原来那名死亡的总裁不仅是一名机器工厂的老板，还是极乐空间的设计师。由于极乐空间的安全部长艾米对现在的管理层不满，于是找到总裁达成了合作，让他重新编写一段代码，用来重启极乐空间的程序，让艾米成为新的话事人。可没想到却被半路杀出的马克给破坏了。杰克意识到这段代码可以让所有穷人成为极乐空间的公民，不再是富人们的专属，但对于马克来说却根本没用，因为他只剩下几天可活了，根本等不到解除禁飞令的那天。既然杰克无法帮助自己，他只好选择离开寻找他法。但马克临走时，杰克偷偷往他身上放了一颗跟踪器，并让手下放任他离开。不久后，马克主动暴露位置，吸引搜查他的敌人前来。马克拿着一枚手雷，要求丧彪带他前往极乐空间，不然就炸掉自己的脑子，里面的东西谁也别想得到。丧彪只好妥协答应了他的要求。但马克刚走进飞船，就看见了弗蕾和他的女儿也在这里，看来自己还是给他们带来了麻烦。另一边的杰克发现禁飞被取消后，连忙查看马克现在的位置，追踪到他正在离开地球前往极乐空间。杰克赶紧召集手下登上备好的飞船，打算跟上去。此时丧彪的飞船已经到达了极乐空间上空，可他却突然调戏起弗蕾。趁马克注意力被转移时，丧彪的手下立马冲了上来，两人合力想要夺下他的手雷，却无意间触碰了飞船的操作杆。飞船在空中摇摇晃晃，剧烈的颠簸让马克松开了手雷，掉在了丧彪的旁边。下一秒，手雷炸掉丧彪的半张脸，而飞船也受到重创坠毁在地。虽然马克有外骨骼机甲的保护，没有受到任何伤害，但弗蕾的女儿却因此陷入了昏迷。弗蕾赶紧抱着女儿闯入最近的房子，打算用医疗舱治疗自己的女儿。可由于没有合法的公民身份，医疗舱根本没有任何反应。赶来的大头兵用电枪击晕了弗蕾，而马克也由于体力不支，同样被电晕了过去。随后他被带上手术台，艾米命令手下将马克脑子里的数据取出来。尽管他会马上死去，但谁又会在乎一个穷人的生命？反之，身为雇佣兵的丧彪却能享受到顶级医疗舱的治疗。尽管他被手雷炸得面目全非，但借助这台医疗舱依然能恢复如初。被手雷炸成半张脸的男人，只是用医疗舱轻轻一扫，就瞬间恢复了容貌。在经过简单的电击后，原本将死的男人竟奇迹般的活了过来。可他还没高兴2秒，就遭到了顶头上司的责骂，但上司却没注意到，丧彪的情绪变得极度不稳定。Have you completely lost your mind? You're useless to me. 听到上司想要过河拆桥，丧彪偷偷拿起一块玻璃碎片，直接扎向他的脖子。而丧彪之所以敢这么做，是因为他待的地方不是地球，而是一个名叫极乐空间的太空站。只要抓住楼下绑住的马克，就能利用他脑子里的代码，成为这里新的总统。为此，丧彪不惜命令手下处理掉这座大楼所有的政客。而另一边的马克凭借外骨骼机甲的力量，硬生生扯断了绑住他的绳子，不费吹灰之力解决了现场的数据师。紧接着，马克强忍疼痛，把嘴里半米长的管子给拔了出来。随后，马克来到弗蕾关押的地方，抓起正在图谋不轨的歹徒，重重地砸在墙上。但这样做还不过瘾，于是马克又举起歹徒的身体，高高举起，再砸向地面。也就在这时，歹徒的同伙走了进来，他拿起武器一阵疯狂扫射，将马克死死压制在墙角。马克趁着他换弹的空隙，拿起旁边的一把武器，展开了反击。经过马克一梭子的火力扫射，就算是神仙来了也难以救活。随后，马克带着弗蕾来到电梯旁，让他先去地面寻找医疗舱，治疗怀里身患绝症的女儿。可弗蕾却表示女儿没有公民身份，医疗舱根本就不会有反应。但马克坚定地说自己会想办法搞定。在告别母女俩后，身后的舱门突然传来动静，马克举起枪严阵以待。这时，旁边的舱门打开，原来是杰克带着手下赶来。现在他们达成统一战线，准备前往大楼的中央控制系统，打算用马克脑子里的代码重启极乐空间的程序。但就在这时，身后的丧彪追了上来，他甩出2枚飞镖击中一人，紧接着快速躲到墙后面，随后按下了引爆开关。看着一名同伴就这样尸骨无存，马克拿起武器对着丧彪疯狂扫射，但却被对方释放的防护罩给挡住了。很快，马克扫空了武器的弹药，毫发无损的丧彪站起身，缓缓朝他们走来。好在此时的杰克终于打开了眼前的肛门，但却根本没用。丧彪凭借自身外骨骼机甲的力量，竟硬生生推开了关闭的肛门，随后纵身一跳，挡住了2人的去路。他掏出一把长刀，迎面朝马克的脑袋劈去。虽然马克同样拥有外骨骼机甲，但却被丧彪打得十分狼狈。眼看自己的最强一击被挡下，丧彪正准备补刀时，一旁的杰克冲上来，将丧彪扑倒在地，长刀也掉下了高桥。
很快，马克与丧彪再次展开肉搏，但身患绝症的马克根本不是丧彪的对手，很快就被打得连连后退。眼看打不过对方，马克抓住丧彪跳下高桥，准备同归于尽时，却意外拔掉了丧彪后脑的神经系统。失去外骨骼机甲控制能力的丧彪坐在原地无法行动，很快就被爬上来的马克摁在栏杆上疯狂摩擦，随后马克直接将他扔下了高桥。而此时的杰克也成功打开了中央控制室的舱门，马克把数据线插入自己的后脑，但杰克经过一番操作才发现，如果把马克脑子里的代码弄出来，马克就会立马脑死亡，而且医疗舱也无法救活他。不过马克却完全不在乎，为了自己心爱之人的女儿以及地球上苦不堪言的同胞，他毅然地按下了确认键。随着一串串代码的运行，极乐空间的程序重启之后，弗蕾的女儿自动拥有了公民身份。经过医疗舱的治疗运行，女孩体内的白血病细胞被瞬间清除，成为了一个健康的孩子。而需要治疗的可不止她一个。极乐空间的智能系统检测到地球上还有无数患有疾病的新公民，于是立马派遣了所有的飞船前去接应。很快，飞船降临在了地球。随着舱门缓缓打开，里面的机器人把需要治疗的公民全部送上了飞船。